要还33天，今天整点老婆饺。吃啊。不想吃。气哄哄干啥？都说小别胜新婚，哼，小别胜新婚是有时限的，前10个小时，小别胜新婚，那家伙回来就老公又给你这抱抱那抱抱，过来之后就哼着了，就开始哼着上了，就让我滚犊子了，说你别回来好了，你回来他妈干啥呀？我不回来谁给你生孩子？就知道笑。你那么说行不行？气死！你看这么生气，就知道生气。我兴高采烈的，我这奔你回来的。我谈完事儿啊，我直接连夜坐火车坐飞机，我就回来找他。结果呢，人家说来接我。说上飞机场去接我去，说2点来钟去飞机场接我去。人定完闹钟之后，哼，睡着了。人说我太困了。等我下飞机的时候，人第一时间，老公，我没起来呀。别嘟囔了。我说你多亏我下飞机的时候你说，你再晚说一会儿我到家了都。他再晚说一会儿都到家了。堵上你的嘴，牙口能吃吗？不能最难吃。我这牙也疼，我这现在这半拉嘴唇都是，这半拉是好使的，这半拉都不，这半拉好使，这半拉都不好使，我打麻醉了。你干那怨妇了你？给我整个全麻，都3个小时了，这麻药还居然还没过。老怨妇，超哥现在是老怨妇。哼，笑哥。不会，这个不会，比如这个，你笑我比哭都难看，嘚瑟啊！赶紧给我好好笑，晚上要不给你要孩子。